你见过吉林雾凇吗？是中国4大自然奇观之一。我出生在东北吉林省吉林市，我愿是雪中的冰凌花，守在寒风中待春阳，温暖了远方和梦想。我在小小的时候，原是一花强松，立在山巅，好风霜看着白色世界。我原是雪中的冰凌花，守在寒风中待春阳。